请收看《卡新妇甲戆大家》。感情总是行同齐，怎样爱才会讲白？怎样分才会相识？你对阮的心，阮对你的情，予世界充满美丽。感谢恁送我的花，感谢恁所讲的话，无论情我深爱我深，总是伤害一个。莫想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。莫问遐尼多，爱你无代价。咱行过这段路，亲像刺破月。孤单放风吹，悲伤放雨飞。无论心外酸，风外酸，感谢有恁两个。莫想遐尼多，无你怎样过？莫问遐尼多，予你的一切。不愿受回，甘愿受罪。若讲痴情，阮是世间的最后一个。我过来，过来。阿桃啊，来，搞咱甲红的，来，我亲切。好，好困啊，搁亲切。安鸟的啊，安尼竟然看人直接动机，哦，搁骗阿弟吼，讲是去港式出差。你不是起来啊？你嘛莫安尼，你雄爬起来，或者我带一个，免惊啦。还是讲，你哪会定难是倒咧，还是一个你就叫我起来？不是起来啦，是带起来。是啥物人带起来？哎呦，你无应该จิ้我啦。歹势啦，我今日是为着要互阮阿母啊看的啊。恁阿母痴迷，哪会看有啦？哎呦，根本就是专心不了。哎呦，歹势，我用煞袂记咧，歹势啦。我来去困碰椅啦，吼。安尼你莫安尼甲我看啦，失礼啦。煞煞去啊！你敢真是拢无介意我哟？介意啊，也毋过袂用的啦。我毋是甲你讲过啊，我已经有一个真爱我的男朋友啊。你搁讲你有男朋友？哦，安尼我心肝搁足艰苦。但是安尼发展落去，一定无法度收束的。明仔载敲一个电话好吗？喂，阿妹哦，是你啊？月头啊，我几日敢无敲电话予你啊？你最近好无？同款啊。阿妈咧？哦，伊敢若讲伊要去病院的呢。啊，对啦，你有啥物代志吼？你会当甲我讲啊，等阿姆转来时吼，我再甲讲啊。其实嘛无啥物代志啦。对啦，我叫你今仔去爱阿弟，引诱伊，你敢有做哈？有啦。结果咧，伊对你有意思无？
无呢。真是的哦。那呢哦，你搁甲试看卖的啊？我早就知影吼，一定会出问题啦。可怜无错，无啦，水尾啊，我到月头啊吼，你看月头啊，无相信我讲的话对无？你一定感觉吼，阿妹去讲述绝对无问题对无？我甲你讲，阿妹哦，伊是牵人去当机啊啦。哦，你是你讲阿妹哦，哦，哎，我错一个，我就是你讲我到月头啊。哦，这阿妹敢当机？哦，你唔相信是无？那呢吼，我即摆就带你来看卖啦。手机即卖咧，我斗阵来带做伙来去看，看伊的好心肝，竟然做出这款代志啦！手机即卖，你免催啊啦，阿姆吼，伊去病院的啦。去病院？好啦好啦，安尼我先带你来去看卖，你就知。阿头啊，这边啊。妈，这边啊，转来啊吼，伊有代志要催我啦，啊你伫遮坐者啊。哦，好啦好啦。阿头啊，不，阿妹，阮阿母啊，今仔看起来精神敢若袂歹哦。我拄则吼才饲食药啊尔啦。哦，啊，啥物代志？小心鼻啊？阿妹，你讲，花送你。哇，真水诶！也毋过，我要问你一项问题。是讲哦，你对我的感觉唔知安怎啊？袂歹啊。真是也袂歹。嗯。也安尼，今仔日咯，我要正式甲你求婚。啊你要向我求婚？对啊。阿妹，拜托，你一定要答应我，你妈妈记住，你要嫁我。妈妈，唔通，你唔惊我妈妈看到哦？不要紧啦，但阮阿母哦，伊迄电讲无听到啊，啊，佮嘛看无啊，咱较大声伊嘛是听无。你妈妈记住，你一定要答应我的婚事，你嫁我无？当初起来啊，嘛是安尼甲我求婚的，我就答应啊。哦，好，
安尼我就起来。我若起来，你特别答应，赶紧起来，你答应啊吼。答应上好，来，花你摕去。我答应啥？无啊，你拄则讲的啊，你讲叫我莫跪啊，我若起来，啊你特别答应啊。无啦，袂用的啦，我已经有男朋友啊啦，而且我嘛已经要结婚啊。我出硬，我心肝足艰苦。你这边啊，谁啊？你谁啊？我甲你讲过，叫你莫讲你有男朋友，你若有男朋友，我就会足艰苦，我心就会痛。我考虑一下啦。你搁考虑，爱搁考虑，我惨。这是答应你啦。你才答应。我规个生活都拢好去啊，我心都拢会痛。会送，你答应啊，真实的。阿母，我甲你报告一个好消息，我吼甲阿妹求婚啊咧。甲阿妹求婚？甲阿桃啊求婚啦！阿桃啊吼，即摆才倒转来啊，我吼要重新搁甲伊结婚一摆啦。安尼对啦。阿母，我起来去换一束衫，迄小丁仔吼伫咧放学啊，咱来去甲伊接，顺便吼来去外口食一粒饭呢，好无？好，进去。我起来啊！我来换衫，要袂落来啊？门无关啦，多好，我给你买啦。啊，没有，这是你家看找不到手机啦。你买的。阿妹，真正是你哦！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莫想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，莫问遐尼多，爱你。阿妹，真正是你哦！哎呦，当然是伊啊！哦，骗你讲要去出差，要去讲是无？迄拢是骗人的啦。其实吼，伊找来一只吼，较查某人动机啊。阿妹，你安尼做吼，敢对得起阿爹？我袂承认，若无阿爹一定袂原谅我的啦。我再讲，这件代志啊，即马逼卡，细明的妈妈一定无法度接受这个打击的。哎呀，阿妹啊，要菜伫遐创啥？哦，我知啦，你无话通讲啊，哈。我应该讲啥？我根本听无应该讲啥。哎呀，等你免记这个声啦，但阮拢知影吼，你就是阿妹啦。甲我看清楚哦，我叫做阿桃。哼，阿桃？哪会是阿桃？无啦，你是阿妹啊，我的女朋友啊。什么女朋友啊？什么阿妹啊？你甲我看清楚哦，我甲你讲。安怎？你讲什么？我生你什么女朋友？什么阿妹？当然成啊！有成啊，根本就是一模一样啊。但你女朋友讲话敢有像我安尼样？这是无啦。好哦，讲我才长，阿妹是低头毛啦，敢有看见？那无呢？啊，敢有像我遮水？那这是差不多。无啦，来，你较水，你较水。那你为什么讲我是你的女朋友？啊，你看清楚，你讲啊！无啦，毋是我讲的哦，水尾啊，伊讲的啦。啊，
阵吼，我若要讲吼，你讲我偷客兄，讲伊是乌龟，互伊吼，甲你的头吼，敢若迄个游戏共款咧错起来。你歹啦，歹势啦，是我认唔着人啦。无啦，迄聚会啦，伊认唔着人啦。是的，我先走吼。我心脏敢若要掉出来，这真正搁来一摆咯，我真正就无命啦。阿桃啊，阿桃，哦，阿桃，妈来啊！阿桃啊，拄则敢若亲像有人来吼。阮朋友啦，已经走啦。我即马要紧的想一个办法来走，如果真正不堪设想。你拄着阿华啦，你死阿华啦，那个风上头共款。秋怡啊，你过来啊！啊，阮新妇吼，生啊，生查甫呢，啊，我甲办迄个住院的手续，嘿，我知，你毋是来检查看是毋是有心啦？蔡书记，这个护士小姐即摆咧叫这个蔡收金，另外有一个人，毋是你哦，对无？对啦，啊对吼，共名共姓的人吼，足济啦，啊尤其吼，我这名吼太好听，是啊，足济人好的啦。对啊。啊那安尼哦，你是过来迄落？我来，我来这创爱你关系。我莫管，无闲做你，歹势。等呢，好，我知。我吼无看到你来病，我也无看到手机啊来检查是不是有心，我什么都没有看见，我拢无看到。啊若无吼，我的嘴会对这边吼，互你立甲对耳后去，对吗？拜拜。有够衰啦，啊，佮对着这笑法嘞，啊，唔好你甲知吼，我互伊看到我入来内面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莫想遐尼多，爱你无后悔，莫问遐尼多，爱你。有够衰啦，啊，佮对着这笑法嘞，啊，唔好你甲知吼，我互伊看到我入来内面。你是做检验看有心唔是？对啦，先生，我应该是袂啦吼。容易哦。嘿，我你有心啊？我有心，真是嘞。无唔对啊！检验报告证明你是有心啊。我要昏倒。爱你爱到阮的心，加
可爱的模样，像我情深意重，牵你的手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雄雄干杯，从此不再想。苦苦饮落一杯酒，不愿搁再对你叫风流，从今放阮的爱真自由。苦苦的一杯酒，希望会当解阮忧愁。雄雄干杯，从此不再想。苦苦饮落一杯酒，不愿搁再对你叫风流。